大家好，大家好！很快它又来到第4集的这个视频了啦。时间过得非常快 ，MCO 的日子就这样的慢慢的过去了。虽然说这个新冠肺炎的问题还没有完全解决，不过我们日子还是一样照常要过。今天嘛，就趁这个时间还得空啊，没有什么人，我就来跟大家聊聊一下，谈谈下我们的生活、智能科技、网易第4集《天猫精灵》。前几集都有介绍过了，大家应该有来看我的视频了。没看的人也没有关系，请帮忙在右下角那边点一下订阅，跟给我一个赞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上一集相信大家有上来看我的视频的，都有看到那位小朋友啊，那个小配角啊，他今天没有来了，不懂是不是跑去睡觉，没关系啊，我自己来上演。出现了，我的小同学突然间又出现了。你是跑去哪里呀？为什么今天没有来上演我的视频？他在后面偷吃这个香蕉啊，香蕉。你们有谁要吃香蕉吗？我的小朋友带来的香蕉。哎呀，今天的香蕉很好吃啊！今天的视频就介绍香蕉啊，还是要介绍天猫精灵。宝宝你好，你要吃香蕉吗？天猫精灵，我在呢。你要吃香蕉吗？他不会打我的吧？天猫今天不会吃香蕉的。你好，天猫。宝宝怎么了？香蕉好吃吗？主人，你挣钱辛苦，我就不吃了。不过你吃香蕉的时候，我可以播放今日热点新闻，可以对我说今日热点，喜欢吃就好吃，不喜欢吃就不好吃。没然我可以准时提醒您睡觉，并用温柔声音伴您入眠哦。您只需提前对我说每天晚安闹钟。问了吃香蕉，他讲那么多废话做什么？天猫精灵，我在。你说。我是问你要不要吃香蕉啊？你讲那么多废话做么？这个问题我还需要学习，让我给你讲讲香蕉的百科好不好？好的，你继续讲吧。小朋友，你在想什么？在想吃香蕉是吗？香蕉，芭蕉科大家属植物，幼殖期果实，热带地区广泛种植。香蕉味香，富含营养，指周围大型。天猫精灵，我在。你说。你休息一下啊，休息一下。香蕉吃完了，我们继续我们的话题吧。你好，天猫。Hello， 小朋友。今年的天气怎样啊？今天呢，应该是网络的问题啊，很慢，它的收线率很慢。对不对？他讲话会比较迟钝的，就是因为那 WiFi 的问题，今天非常的差。同样的 ，WiFi 一定要比较强的时候来试用它，比较适合啦，比较适合用。如果你的 WiFi 不大强，
今天的网络不大强就会比较熟一点。刚才问了几道问题都是关于香蕉的啊，不管你生活上需要问他什么水果的问题都可以啦，不一定要香蕉啊。总之是生活上的东西都可以发问他啦，他都会很清楚的解释给大家听。这位小同学，你可以把你的头移后一点吗？这样子大家才好看吗？才看得到你，这样看你的头。对吗？你是吃香蕉吃到瘦了吗？是不是？小同学、小朋友，还要吃香蕉吗？还要吃啊？哇，你吃几条了哦？一天吃3、4条啊？那你可以不可以吃这样多的？那天猫精灵会骂你的啊！天猫精灵，天猫精灵。刚才是网络的问题，我重新开机啊，所以造成我忘记开电了，所以问他的东西他就没有答应我，没有答我，没关系，我们现在来重新发问他。天猫精灵，网络似乎开小差了，建议您检查网络后再试一次。所以今天网络真的是不可以用啊！你看它会这个把灯会红色灯光，就是已经有线网络有问题，所以我们今天就暂时播放到这里了，我的视频就播放到这里。OK， 大家看过的视频之后，记得还没有按我的订阅的，请在右下角这边按我的订阅，或者在上面这边左上角这边我的人头像这边帮我按个订阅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记得下一期再来观看我的视频哦，拜拜。